我看这次有人也少一点。来这边看药名，把药名拍下去买下药。快点，走了。买回来药不会用的，我教你们啊。看一下，拿着手里了，手里拿药的来。先立起来可以干嘛？我就直接给你用了。哦，谢谢。先竖着拿。都看这个药是钥匙了。上车上去拿那个拿小瓶。我的人。你往这边来。啊，我送药出来了。啊，不是我们是换那可以。说咱们要不去那个哪儿，让叔叔去妇院看看，妇院人多不啊？咋弄呀？树也树上，叶子等的后半夜。咋办呀？因为我这回我觉得我记得是不是全是买画完以后花费就比较高了，胸闷、气短、憋喘，现在都这样。对，孩子也是。然后你买完回来告诉我，然后我告诉你怎么用啊。你看看这里，我从家里给你买上来。那有没有哮喘的？往这边走一走，来把这药名拍下，自己出去买下药。这个东西现在特别严重，为啥我这个时间点还没睡觉呢，还在刷视频呢？因为我也是这个过敏比较严重，尤其是这个一下完雨这个时间段就是特别严重，就是有点哮喘，就是喘气半口气特费劲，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里面他们这些现象跟我是一样，他们也是下完雨了之后，好多人突发性的哮喘，尤其是小朋友。在这里呢，我就也是提醒大家，咱们内蒙的好多人都患有这个毛病，现在这个很多小孩都有这种问题，是家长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，别是以为小普通感冒，这个哮喘严重了之后会窒息的。大纪元时报遍布全球，不受财团、政党影响，真实敢言。不管是想了解国际局势、两岸议题，或者想要寓教于乐、丰富人生，您需要的都在大纪元时报。
订报专线0800566688。